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阿玲爱煮菜频道。今天我们要做的是咕噜肉，马上开始。首先，我们先准备300克梅肉，把它切条再切丁。然后将切好的肉块放入空碗中，接下来我们准备腌汁，首先先加入一茶匙盐，少许胡椒粉，加入一汤匙木薯粉，一茶匙生抽，加入一颗鸡蛋，搅拌均匀。我们一定要大力搅拌，让猪肉有弹性。准备好后，我们就可以准备佐料了。首先，准备半条黄瓜去皮。再来，我们把黄瓜切成条状，去心，再切块。黄瓜去心可以防止它出水。然后我们将黄瓜放入空碗中备用，然后我们再准备一粒番茄，将它切块。准备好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放入空碗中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粒苹果，我们把它去心切块，如果没有苹果可以考虑使用黄梨。切好后，我们把它放入空碗中备用。再来，我们准备一粒红中，将它去皮切块，切好后，我们把它放入空碗中，将它弄散。接下来我们准备调味料，首先加入三汤匙番茄酱在空碗中，然后再加入一汤匙辣椒酱，加入一汤匙酸梅酱，然后再加入一汤匙白醋或柠檬汁，搅拌均匀。然后我们准备四汤匙玉蜀黍粉在公盘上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开火烧热油咯。在等油烧开的同时，我们把腌制好的猪肉裹上玉蜀黍粉，我们把裹好的肉放入锅中炸至金黄与熟透，
那为了防止粘黏，我们可以将肉分几次炸。炸好后，我们把肉放入盘中备用。然后我们开大火，让油更热，将肉再炸一次，这样肉会更加酥脆。炸好后，我们放入空盘中备用。然后我们留下一汤匙油再烧热，加入红葱、番茄、炒至软，然后再加入黄瓜，接下来我们准备加入调味料，加入后搅拌均匀，这时我们也可以加入一点少许的清水，再搅拌均匀。然后是试味道环节，不够甜我们加糖，不够咸我们加盐。我的少了一点糖，所以我加了一些糖。再次试味道，刚刚好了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加入苹果，搅拌均匀。再把炸好的肉加入其中，再搅拌均匀。关火起锅上菜，一道一家大小都爱吃的骨卤肉就准备好咯。迫不及待，马上想要试试看，颜色真好看。真的非常好吃，非常推荐给大家哦。感谢收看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打开小铃铛哦。如果你也爱吃骨卤肉，记得分享哦。我们下个影片再见。